酱油是台湾料理中不可或缺的调味料。在云林西螺，台湾最大的酱油产地，由于年平均气温合适，一瓶走过百年记忆的爱多美纯酿薄盐酱油就是从这里开始的。老师傅凭借着经验，将蒸熟的黑豆放置冷却，撒上曲粉，均匀搅拌，等待黑豆逐渐发酵。经过八日悉心照顾的发酵黑豆已准备入缸，洗净曲丝，拌上粗盐，将黑豆放入缸中，耐心等待着时间酿造出来的艺术品。经过120天以上的等待，完成发酵的黑豆已变成满满精华的豆油原汁。原汁经过独门配方熬煮，最终便熬制出一瓶瓶居家必备的调味料。遵循古法，百年的酿造技术，是台湾人记忆中的味道。爱多美纯酿薄盐酱油。